因为老师都需要做教学。那你教学的时候到底该怎么呈现？我问一下老师好了。虽然现在您的教材里面有很多，就是厂商他会给您就是一些教具啦，还有简报是不是都做好？可是展示老师会有一些补充的资料。好，那或者您在问他简报的时候，里面资料不够的时候，你还是要做补充。那如果您在呈现的时候，您刚刚大概有看到我有用几个方法。第一个，你可以在上面画，对不对？也可以滚轮放大缩小。那另外呢，我们还有用一个教鞭呢。教鞭的时候这样子也是蛮清楚的啊，对不对？好，那还没有什么方式老师也可以拿来用的。刚刚讲的这几个呢，都是免费软体，也都不用安装，当然在这边哈。像我自己平常比较常用是这个叫 Unit 这个，因为它的优点就是，你平常也不会特别看到它出来干扰你，所以我执行了之后呢，在这里小小一个。那如果您要把它变成就是大图模式、绘图模式的话，我就是 Ctrl 1或者 Ctrl 2。好，砍车一或者砍车二哈。好，红色 red 嘛 R， 黄色 yellow 嘛，对不对？然后呢 green G， pink， 还有什么 blue， 还有什么？差不多了啦哈，大致上这些应该就够了哈。那所以呢，您如果有需要一张画的话，那万一不够的，万一你做好了，而你还要再放大一点，用滚轮就可以放大缩小。好，用滚轮可以放大缩小。那么当然它进入绘图模式之后，你的画面是没办法操作的，也就是说正常的功能没办法操作，它只是画图而已，好像拿做一个加图的动作。那你要离开呢，可以按滑图两下，右键两下，或者是 ESC 都可以，好，这样就离开。好，这个是用这种方法，就是你可能要记一点快速键。那么如果说您觉得这样麻烦，其实也可以考虑这边，在这里还有一个 point to fix。 好，那这个的话呢，如果您会德文的，一个档案就够了。像我不会的，我就是要做一个翻译，对不对？好，那它就是中文的。您可以看到执行之后好像没有什么事情，不是，它是在右上角等你按开始。因为它尽量减少干扰。那如果你确定您到你要的画面按开始，这样有没有比较像我们在电视节目上看到那一种电子白板也是一样嘛，哈，所以您在这边呢就可以直接去，你要画线啊、矩形啊，或者蓝的，叫同学看这里，这样比较漂亮嘛，对不对？看这地方就好了。那它也可以一样，可以放大缩小，就可以变得很简单。好，所以如果说您觉得，我不想要记什么快速键，因为这样子其实我们在教学上也会变得比较容易，啊，变得比较容易，尤其是像我网址啦，或者像英文的那些资讯的时候，您再看会相对容易的很多哈。那讲到这个英文的，就要跟老师提到一下，不管是 IE 还是哪一个浏览器，老师应该会把萤幕变大、变大再变大吧？好，这个会不会？这个应该要会哦，因为这个从 IE 起以后就有的。我们现在常常看到网站不是有大中小吗？但是不用那么麻烦，因为那个根本就不好用啊。为什么？因为从 IE 起以后，还有其他的浏览器。一出生就有这个功能的，在哪里？在这边有一个叫做网页的缩放，对吧？它的快速键就是 Ctrl 加跟减 ，Ctrl 按着加减去做缩放，所以我就可以整个页面放大缩小。因为有时候老师其实你们现在用的萤幕很多都很大，21、22啊、21寸，甚至我用24寸的，而有时候看网页根本就没占那么多空间嘛，我就把它放大一点，我们再看。视力就会比较轻松。好，所以这个是给老师参考一下。你如果使用这个简报哈，网页那边你可以像这样去做放大，就不需要任何其他软体。那这个我就不介绍了哈。原则上，大致上您可能在教学上这样就可以比较轻松的让
同学去看到。